电动车骑起来有嘎叽嘎叽的异响声啊，而且这个异响声声音特别大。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下面呢，潘子就给大家好好的去分析一下。来，注意看，我们现在找了一辆新国标电动车给大家做演示啊。那么这个骑行过程中呢，出现异响声，我们可以分成2块来讲解啊。第一块呢就是我们的刹车问题，第2块呢就是电机问题啊。先说刹车。那么刹车为什么会出现异响声呢？应该如何解决呢？大家可以理解为啊，你的刹车皮已经用到极限了，在磨损外侧了。那么自然这种情况下，你就需要更换刹车皮了。当然，不管是鼓刹还是碟刹，都是这个道理啊。一般情况下，更换一个刹车皮啊，这个问题就能解决掉。那么第2种可能性呢，在于我们的电机。电机是什么问题啊？电机问题非常好判断，你拿你的手啊，就是你发现你的电动车如果有异响声之后，你用手去晃动我们的轮子啊，如果你发现你的轮子左右有轻微的晃动，那么我们基本可以判断是你的轴承出现了损坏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辆正常的电动车，我现在去晃动它的轮子，左右晃动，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是没有一点的晃动的痕迹的。这个电动车呢，它的轴承就没有任何的问题啊。所以如果你在骑行过程中发生非常大的异响声啊，首先呢，去检查你的电机啊，如果你的轮子不晃动，基本就和我们电机轴承是没有任何的关系的。我们可以去查一下咱们的刹车。这时候有朋友就说了，我查了我的刹皮，查了我的轴承，发现都没有问题，还有没有其他的可能性呢？其实还有一种可能性啊，这种可能性出现的概率不高啊，一般就在我们的减震上面啊。减震如果老旧了啊，行驶的时间久了，或者是生锈不好使了，也会导致我们一个骑行过程中啊，会出现一个嘎叽嘎叽的异响声啊。这3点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踩中呢？如果本期视频能够对你产生帮助，一定要给我们点个赞啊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